点则要来看到，现在已经进入了大罢免时代，而全台各地的公民团体也都开跑要来罢免。而国民党方面呢，虽然喊出来说是要全面开战的，但其实党内也有部分声音认为，在审预算的时候，大刀砍预算是不断提案，但最后却没有删这么多，就会被选民质疑乱提案，不但是引发民怨，也在帮罢免加温。汐止火车站站前罢免国民党立委廖先祥的公民团体收起民众的联署书，传出民众党内锁定新北市叶元之、廖先祥跟台中3位卢秀燕的子弟兵，认为在这5个选区有机会翻转罢免成功。民进党发起大罢免，无非是想要让国民党的区域立委分心，无法用心的监督执政者。国民党不会退却，我会响应柯总召的呼吁，大家团结迎接大罢免，才能终止蓝白国会乱象。民进党团喊出大罢免时代，要党公职全都投入，不少立委都已经画虾跟上，但民进党中央的态度一直很模糊。倒是国民党收下挑战书，全面开战。你一定逼得我们非得去的时候，我们只好迎战，要战就来战嘛。是，那最后看是谁会多几席，谁会少几席，是走着瞧嘛。这样子的一种挑衅的一个说法。实在是有失于国民党泱泱大党。我也呼吁全民大家就一起好好的来看蓝白到底怎么样来审查我们的一个总预算。国民党内对于罢免潮也开始焦虑，部分立委认为大量提案删除预算，收到4面8方的抗议声浪，但党团最后却又收手，只删除部分预算，会收到来自选民的质疑，替罢免加温。原来要删3000多亿，后来删的比较少。这个呢，我想我们也尊重党团干部，内部当然会有不同的声音，可是，一旦提出来了，党团民意了，那么大家炮口就一致对外。国民党紧急撤除大手笔删预算的提案，虽然解释说这是跟行政部门谈判的筹码，但伤敌1000，自损800，罢免热潮持续燃烧。记者赖凯成、林拉台北报道。